两味中药有补有通，有升有降，顺畅肠胃气机。生活中有一类人，平时呢特别容易乏力，很懒，不愿意动。这类人还有一个共同特点，就是头油很重，脸上的油也很多，看上去油光满面的，一摸肚子呢肉挺多，一伸舌头舌体胖大，舌边呢有齿痕，舌苔又厚又腻，这是为什么？这是体内痰饮和积滞太多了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因就是中焦气机不通顺了，才会堆积痰饮和各种积滞。在我们肚子里有两股气，一个是脾气，一个是胃气。中医上讲，脾主升清，胃主降浊。正常情况下，脾气是向上升的，升的是清阳之气，也是水谷精微之气。胃气是向下降的，降的是体内的浊气，降的是水谷复苏完后的肺气。如果这两个气不顺了，比如说脾气不升，人就得不到气血的濡养，就容易头晕眼花，少气懒言，肢体困乏，没有精神，就会感觉非常懒。如果胃气不降，浊气排不下去，就会堆积痰饮和各种积滞，人就容易腹胀反酸，打嗝嗳气，大便不通畅，甚至腹部胀痛。这时候我们一方面要消除堆积的痰饮积滞，另一方面就是要恢复中焦脾胃的气机。那怎么做呢？就需要用一些升清降浊的药物来让脾胃这个车轮子呢重新转动起来。用哪两味药呢？就是苍竹和鸡屎藤。这两味中药有什么用呢？又是如何让脾气升起来，胃气降下去，还能扫除肚子里的垃圾的呢？首先我们看苍竹。苍竹呢有两种味道，一个是香味，另一个是苦味。中医上讲，香能行脾，让脾气升起来，而苦味可以燥湿，可以起到健脾祛湿的作用。那这里为什么用苍竹不用白竹呢？同样可以健脾祛湿呀。这是因为苍竹呢气味雄烈，偏于走散，而白竹呢平和，偏于手中，它们在选择时有所区别。肥人呢用苍竹，瘦人用白竹。因为肥人多痰湿拥堵，他需要雄烈之气，健脾燥湿；而瘦弱的人呢，健脾增肉则用白竹。因为瘦人脾虚耗散太过，所以反而要用白竹，能健脾之中呢带补。那所以说这里呢选择苍竹。再来看鸡屎藤，鸡屎藤有什么作用呢？鸡屎藤呢是消食化积、通腑降浊常用的一味药。因为它是藤类药，所以鸡屎藤的作用就是一个字，通。而且呢鸡屎藤特别善于通肠道，很多人肚子有积聚，舌苔很厚啊，只要鸡屎藤一下去，胃口就打开了，就能把肠道里的那些脏东西自上往下排出去。这两味药组合，一个健脾祛湿，一个消积化滞，一个补一个通，一个主升一个主降，这样脾胃就恢复正常了，顺便还能把痰湿积聚化掉。那么身体困倦、皮肤油腻这些问题，肚子大、舌苔厚腻这些问题也就随之解决了。大家学会了吗？